宋启瑜，男，30岁，山西人，中国艺术研究院硕士，戏剧戏曲学专业。尊敬的涂磊老师，你好，各位 boss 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下午好。我叫宋启瑜，我来自山西平遥旁边的介休。很多人对山西人有个刻板印象，就认为山西人吃什么的时候都会蘸醋。我说，胡说，我们山西人吃醋的时候就不蘸醋。参加过奇葩说，我原来自己以为自己是个奇葩，但是后来我参加完这个节目以后，我发现我还自己比较正常。现在呢，很多人走在所有的路上都会在看手机，然后呢，昨天呢，我们领导开会说，今天有个规定，就是所有的人都不许看手机，后来所有人都没有来，连领导都没有来。我问领导干什么，他说在家里面抢红包呢。曾经策划过200多场剧场的活动，还有演出，还有培训，然后每年呢会做一个，大概3000多人的脱口秀节。我今天呢希望找一份节目策划，与创意相关的工作。最后告诉大家个好消息，我的自我介绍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紧张是吧？对，你也不应该紧张啊，你是个段子手。你这刚才背这段没你刚才在门口背那段溜。对对，我刚才你上台前一直跟那儿背，背的比这熟。参加了奇葩说，对对，最好成绩是，就是还没，就是第一轮就灭灯了。还参加过《笑傲江湖》。对对，然后怎么样？通过了吗？通过了，通过了，但是也是没播。也是没播。模仿秀呢？自己策划的。你模仿谁？我模仿自己。曾经在北京喜剧中心上班。对对。然后是在那边做剧场经理、演出这方面的管理。跟那个李诞和池子同台演出过。对对对。但是你没有他们更幽默呀。是，对，他们比较厉害一些。说笑话这种事儿吧，这种幽默有的时候是一种肤浅的深刻，看上去肤浅，其实内在有很多深刻的道理。是是，对吧？那你作为一个段子手，你觉得你最大的能力在哪方面？是写字，适合自己的段子是最适合我的。你再给我们来两段，让我们笑笑好吗？好，我刚才一点都没笑，觉得好笑。你笑点高，最主要是。你这样你放松一下，来点精粹。大家不要那么紧张，比我都紧张。你一说笑话，我们都捏一把汗。对，其实做讲脱口秀或者是讲笑话的最大的忌讳就是说，我给大家讲个笑话。大家就会提高很多的紧张啊！我们下面就随便聊一聊，上高中的时候呢，有一次我爸很长时间没给我打钱了，我有一次我爸打过电话来了，我对我爸说：“爸，你是不是给我打钱了？”我爸说：“对不起，打错了。”就把电话给挂了。为了找工作呢，我还最近学了个能力，就是驾照。今天上午的时候，我问教练去拿驾照的时候，教练告诉我一句话，就是说你早晚不能开车。早上和晚上不能开车。我说教练为什么呢？教练说你开车早晚会出事儿。我说没有必要吧，咱们又互相不认识，你为什么骂我呢？他说宋老师你可别这么说，咱们驾校10个教练你已经压死6个了，还有4个在契约的路上。我说我又没压，把驾照给我就行了嘛。他说这样子，宋老师你先把车开走，让我从车底下出来怎么说再说好不好。好，谢谢大家。对，好冷啊！我觉得我应该笑一下，这是对他劳动的尊重。他很辛苦的，很辛苦的。我们要不乐，我就对不起你；我们一乐，我就对不起自己。我原来以为我是一个特别幽默的人，后来我发现我是一个能够让大家沉默的人。但我觉得你是个挺认真的人。虽然大家没笑，按道来说说笑话的人下面人没笑，他挺慌的。但是他还是挺镇定，完成了他的表演。他在表现力和表演能力方面其实是有欠缺的，可能这么多年来他主要还是缩在幕后去做段子，因此的话呢，他自己上台的时候，由于他的紧张、他的语速等等，让大家可能还没有听懂他在说什么，可能笑点还不够。但后来我仔细品味呢，觉得这些其实还是，这都是他自己设计的，还是很不错的。
个。你是中国艺术研究院的硕士。对，我是学戏剧，戏剧学做戏剧。对，然后从你过往的这些经历来看，你好像一直致力做一个段子手，是吧？对，我也是希望呢，但是呢，你会发现一个就缺点，就是做喜剧，如果你生活，因为艺术来自于生活，但是你会发现自己一直在做段子手的话，就会发现自己没有生活啊。对，这是一个特别大的一个。所以你今天来求职，到底想做什么？我就想做一个就是创业或者是策划相关的工作。策划，你是指策划节目呢，还是策划活动？策划节目为主，如果有活动的话，也可以策划。那你要求薪资多少呢？就是不低于上个项目，就是十 K 吧。多少钱嘛？就十 K。一万是吧？对对。啊，不低于有地域限制吗？北京为主吧，但是就偶尔出个差或者是出几个月是可以接受，因为单身嘛。你这个你不用介绍，你一上来我就知道你是单身。我很怀疑你来这次这个节目的动机啊，就我看不出你来求职的，我感觉你又是来作秀的。你看你做了那么多节目，完了这个到目前为止的话一直在跟我们说段子，就是涂磊老师，我看不出他这个求职的这种意向啊。他就是来做个秀，所以说了好多我们都不笑的段子。你们要是不服的话，你们也说个段子呗。那我就说一段我工作中的啊。你说一个。其实很多幽默就是来源于工作啊。有一次我给一个病人做手术。因为我们术前呢都要跟病人核对这个你是左眼啊还是右眼，要做法了怎么办呢？我就核对，我说那个老先生您做哪只眼呀？病人说东边那只。来吧，你正面回应一下大家质疑你作秀的嫌疑。就是我是一个人的表现有各种能力，只不过我的是通过这种方式来表现自己的能力，而不是说哎我通过这样的节目来表现自己的作秀的这个工作。到目前为止你没有表现出你的能力啊，因为本身我们说了段子很一般，你求职的话你要一万的薪资，你要有节目，你想要节目策划你得有策划的能力啊，一点都没看出来啊。我们去年策划过一个节目叫做为爱而战，那个节目是你策划的？就是我们策划和编剧是你们还是你就是我为主，但是还有很多人编剧一起做统筹嘛，也很多选手。所以他适合去文化传媒公司，他不适合到你们企业当中去。你真实的一个工作状态其实还是接各种各样的活是吧？对，然后帮人做策划。对，原来的时候这也是你最喜欢的一个工作状态，而不是说带这家公司只为这家公司服务，就写本子嘛，他就写本子，对吧？对，原来的就是写本子嘛。对，现在就像稳定下来一些，就稍微有一个固定的会好一些。戏如人生，人生如戏。我们也看到了您的一些娱乐精神，但是我觉得整场让我们觉得像段子串烧，您还是要先从这里面跳脱出来。明白。您的喜剧元素我们已经体察到了，但是怎么能够和我们职场相链接？好吗？好的，谢谢您。我想问你以前有没有给企业做过定制性的这种节目？因为实际上现在的企业，比方说像我们的产品，我们也谋求把产品植入到电视剧啊，或者是一些视频的节目当中，所以这个实际上是有机会的。对。那么你以前有没有过类似的经历？或者你做的那个东西有没有接受过赞助？然后你是怎么样为所谓的金主服务的？去年的时候给一个面膜公司都他给一些素材，然后我们通过他的素材加工，然后加工成脱口秀，然后他在他的平台上播。是在对方的平台上播。对，现场来一个古方红糖，有女人喝的，她的广告语叫那几天喝古方红糖。对，现场来一个，给你一分钟。别给这么长时间，太长了。十秒。不要是吧？来开始。我觉得我们出差呢，经常要背一些东西，除了背安全用的东西，也要背不安全时期的用的东西。安全的时候用那些东西，不安全的时候用古方红糖。没听懂，没听懂。不，从我的感觉上来讲，我觉得get 到那个点了。因为你太了解了，你才懂。比如说，我们都是陌生的客户，没听过。他们俩很有缘分。他到时候也许可以通过图或者其他的方式让大家get 到那个点。我们直接就想到的是别的产品，好吧？大家考虑一下是否留灯，好吧？来，选择去或留。还有四个，天生我有才。谢谢。我们来看一下一个擅长写段子的喜剧人物，他的性格评估如何呢？来，我觉得他还是偏内向，胆怯，表达呢不太清晰，这一块呢是他的一个弱点。他知道这一方面弱点，所以呢故意呢找一些跟人家交流的一些事儿来做，可能表现力呢这方面是弱了。我们刚才
品尝到他的那种高冷的状态啊。第二张呢，很明显的表现他在这个编剧方面他还是有钻研精神的，但艺术性不高啊，所以他研究性高，说明他愿意研究，但艺术性不高是说明不幽默。嗯，对，他不能表现幽默，但是能够写出幽默，所以呢，你应该知道你的强项在哪里，不要用你的弱项去表现你的强项。好，对，来看一下小兵的数据解读。别看宋启瑜同学在舞台上很有喜剧色彩，在生活中他可是一个严谨冷酷的人，性格就像含羞草，别人一碰就关闭自己。别以为冷酷的人没有情绪，他的心情变化起来就像过山车，忽上忽下，真是一个有意思的人类。你外冷内热的，没有，咱们两个别一起嘛。哎，刚才他们两个人这个说你的这个分析，你觉得有什么不对的地方？我觉得特别正确。你语速很快，尤其刚才你说段子的时候有点赶往前。语速快的人一般就两种情况，一种就是我真的脾气急，我哐哐哐要说完；第二种情况是我稍微缺乏一些自信，怕说不完。我怕别人没有耐心听我讲完，所以我要哐哐哐赶紧往前赶。我觉得你可能在舞台上偏于第二种，其实你是有一些内秀，心里是有东西的。是。但是呢，你更偏于幕后的这种工作，舞台表现力可能稍微弱了一点。对。所以我觉得你在考虑未来工作走向的时候，放弃一些这台前的工作，专注于幕后，这是第一。另外一个就是人生无非就是两件事，一是选择，二是努力。选择正确的方向，然后持之以恒的去努力，是好吗？扬长胜于避短。明白，谢谢。我一直很认真的在听，那就是我想问一下，就是你、就你有考虑过说，比如说我看你写的这些段子呀，其实呢，坦白讲，就是我刚提的感受就是。听起来的话呢其实不会很好笑，但是呢我感觉你其实很用心写，但是可能你表达出来以后就不那么好笑，但实际段子本身还行，但大多都是小段子。就你有考虑过说比如说转型做互联网的这种在线的媒体自媒体的这种传播啊营销线上的这样一种创意活动？我就是因为像做线上这方面过才过来找工作，因为线下的现在的剧场就是我们做过一个这样的一个就是感觉，就是在线上现在呢就是在剧场里面看的观众越来越少了，而且现在所有的观众都会走线上，不管是直播还是各个电视台都会往上面来做。我觉得我一定要往线上做，不做线上的话就丢失了很多的市场。微博你有吗？我有，叫奇葩起鱼，奇葩喜剧宋起鱼。有多少粉丝？大概是我好久都没登了，但是基本上百度一下都可以搜到的啊。其实啊，你要说他的表现风格是很适合说段子的，说段子的人首先自己是不笑的，才能表现出笑的效果，但他太缺乏自信。幽默的人非常自信，是什么都可以化解为云淡风轻和四两拨千斤。是，所以说其实你的自信太过于欠缺。别的我不多说了，第二轮选择去火林。这不是你的失败，是不匹配。因为企业需要你这样的人才的实在是岗位太少，是，但是依然希望你有一颗自信的、幽默的，同时有深刻的作品，好吗？好的，谢谢你啊，再见。